哭夜蝶。因为我太骄傲了，就像哭夜蝶，骄傲是我的保护色，一旦失去保护色我就活不成了，你知道吗？哭夜蝶是什么？哭夜蝶是没有保护色就不能活，我这个该死的又算什么？难道我也是哭夜蝶吗？为什么我要拼命保护我自己的那个保护色？一只小小哭夜蝶，翩翩飞在树林间，带着它的保护色停在枝头，静雀雀。虽然只是枯叶蝶，心有火花和热血，奈何风雨太激烈，小小翅膀是颜色。枯叶蝶，枯叶蝶，一旦没有保护色，苍白脆弱，飘飘坠落，谁能起飞？孤独寂寞，枯叶蝶，枯叶蝶，心中火花已熄灭，何时才能你相信我？你相信我？我真的不能没有你。放开我，你去死。湖南卫视上海创意文化传播有限公司联合出品，八月巨献，花非花雾非雾。